大家好，我是 Robin。 这节课呢，我们就继续学习一下 Android 的层次分析，从顶层到底层这课程。我们这节课的主题呢是 Framework 基本架构。看一下我们的课程目标，课程目标有两个：第一，掌握 Framework 基本架构图；第二，掌握看源码的一个方法。重点难点呢，第一个就是我们 framework 的基本架构，然后呢就是从应用程序如何是调到安卓系统服务，第三个，那安卓系统服务又怎么去返回到我们的应用程序。好，进入我们的正题。我们在上节课也确定了我们的一个学习思路，就是先整体把握，然后再去具体学习。怎么整体把握呢？我们就去通过官网看一下。官网呢，我们在这里可以去上一下 source.android.com 这个。因为在国内呢，登录 Google 的网站不是特别的方便。我这里呢就提前先把这些保存了一下。我们在它这个网站上这一页 Device Interface 这块 Android Interface 可以发现，那这里有讲到 Android System Architecture， 也是我们安卓系统架构。在这块呢，它画了一个图，这个图呢也就是我们刚才所讲到的我们这一课的课程目标，安卓的系统架构图啊。然后呢，下面它是针对这张图上的一些模块做的一个相应的一些说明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张图呢，从上到下我们可以看到，第一个 Application Framework 应程序框架，再往下呢 Bundler IPC Proxies， 就是 Bundler 进程间通讯代理。再往下呢有一个安卓系统服务，这个安卓系统服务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这么些东西，在它里面呢它又分成了两个子模块，这一块 Media Server 多媒体服务，然后这一块呢 System Server。 相对呢再细分，多媒体服务也有音频的、 Camera 的、播放器的和其他的一些多媒体。然后系统服务呢再细分又分为搜索的、 Activity 管理的、 Windows 管理的等等等等其他的系统服务和管理。安卓系统服务再往下看呢，我们就看到了 HAL， 也就是 HAL 硬件抽象层，这里面呢又有 Camera 的、音频的、图像的其他的一些硬件抽象层相关的内容。硬件抽象层再往下是 Linux Kernel， 就是 Linux 内核。这节课呢，我们的主题是要学习一下Android framework， 就是安卓框架。在这张图上的体现呢就是这个模块这一部分。有一点呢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它这个部分呢它有一个子模块，它命名为 application framework 应程序框架，和我们这节课所讲的这个模块的安卓 framework 它两个有什么区别呢？先说一下我们所要学的 Android framework， 看一下我们的安卓下下来之后的源码的一个组织架构，我们会发现它里边有一个 frameworks 这个目录。我们所说的 Android frameworks 也就是这个目录下面的内容。这个目录下面内容呢
它就包含了这里边的东西都在那个目录下面所放存放，而这个图上所说的 application framework 应用程序框架呢，它更倾向于是指一些和 API 相关的内容。这里大家做一个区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往下看一下它一些相应的介绍。Application framework 这个应用程序框架呢，它经常被应用程序的开发者所使用。作为一个硬件开发者，你也需要知道这些开发中所用到的 API。这里也说到了，主要 application framework 就是开发者的 API。我们为什么也要知道这些 API 呢？就是因为它很多就直接映射到更底层的硬件车厢层的接口，它可以提供一些有用的信息，关于怎么去实现驱动程序。再往下，Binder IPC、Binder 进程间通讯，这个 Binder 进程间通讯机制呢，可以让应用程序框架跨过进程的边界，来调用到 Android 安卓系统的服务的代码，它使得呢更高层次的 framework 的 API 可以去和安卓系统服务去交互，在应用程序框架这层，这个 Binder 机制呢是被隐藏起来的，我们开发者感觉到并不会感觉到它的存在，然后 System Service 系统服务。应用程序框架所暴露出来的一些 API，通过和系统服务来交互，来接触到底层的一些硬件。这些服务呢，它这里也说了，分成了，它把它分成了两个 group 两类，也就是 system 和 media。system 这个里面呢，就比如有 Windows Manager、Notification Manager，还有我们的 Activity Manager 等等。Media Service 呢，它又包含了像播放、录像这些多媒体相关的服务。再往下呢，就是 Hardware Abstraction Layer 硬件抽象层，还有 Linux Kernel 这两个模块呢，我们暂时先不用去做的过多的关注，我们把焦点集中到这些模块，也就是我们这节课要学习的 Android framework 安卓框架。